贾乃亮参加春晚审查，咳嗽不断站在路边吃药。来源：网络15日，贾乃亮被拍到参加春晚节目审查，排队安检的过程中，他戴着口罩咳嗽不断，身边的助理提着一大袋药，贾乃亮拿起一瓶液体药剂，直接在路边喝了起来。一行6人还在央视附近小饭店吃饭，据悉共花费200元，期待亮哥出现在2018年春晚舞台，愿新的一年笑口常开，家庭幸福吧。分享在相关阅读杨威双胞胎女儿1周岁生日，晒照一家5口幸福十足。来源：凤凰娱乐体操奥运冠军杨威迎来了双胞胎女儿1周岁生日，他与娇妻杨云琪晒出庆生照片。这对体操圈的神仙眷侣，如今儿女双全，一家5口幸福十足。作为体操奥运冠军，杨威此前带着儿子杨阳洋登上《爸爸去哪儿》大火了一把。有了儿子的杨威再接再厉，妻子杨云又生下了双胞胎女儿，满心欢喜的杨威也是化身女儿奴，将双胞胎女儿宠上天。作为体操圈的神仙眷侣，杨威和杨云如今不仅儿女双全，更是一下子有3个孩子承欢膝下，幸福爆棚。今天杨威双胞胎女儿迎来生日，杨氏夫妇也是为女儿开心庆生。杨威在微博上动情地写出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今天2018年1.16欢欢乐乐满1岁了。2008年的1.6我们婚礼，2009年11.6杨出生，2017年1.16欢乐出生。在时间的长河里一晃成家了，在一晃儿女双全了，幸福需要分享，愿所有朋友都能拥有幸福。感恩。从长相来看，杨威的双胞胎女儿恰巧一人像极了父亲，一人像极了母亲。杨阳洋对2个妹妹也是疼爱有加。如今杨阳洋相比参加节目时也懂事不少，欢子成父业，参加了体操比赛。分享在相关阅读爱卷7年前要伤人，朴有天被索偿900万。韩国男团的31岁成员朴有天前年在服役期间，先后被4名女子控告性侵，他后来获证清白，但形象已插水。而他于去年4月被曝将与南洋乳业集团名誉会长的外孙女黄荷娜于去年9月结婚，但他于8月25日退伍后，却突然宣布婚礼延期，令外界猜测2人感情有变。而周身麻烦的他今日被韩媒爆料指他因爱犬咬伤友人而遭索偿。据知友人 A 某于2011年到访朴有天家中时，被朴有天所养的狗咬伤，贴近眼睛附近及头部，缝了超过80针。他一直以来饱受后遗症的煎熬。他于上周向江南警署提交诉讼，向朴有天追讨约900万港元的赔偿金。据韩媒报道指，A 某与朴有天的经理人有交情，当时因为朴有天的母亲有向他道歉，所以并没有控告朴有天，但因为他要除去眼部周围的疤痕，所以要持续接受治疗，而后遗症就一直持续，所以令他不得不遁法律途径追讨赔偿。朴有天所属的 CGE 事务所表示，2011年的时候，经理人的友人当时去了朴有天的家，想看看狗仔，但他在露台时却遭到攻击。当时狗主人朴有天和经理人一起到医院探望友人，并向他道歉，亦通过经理人支付了他的治疗费用。事务所指若7年以来朴有天
都没有做出任何行动，问题早已在当时发生。又指该有人于上周提交诉状，向朴有天索偿，他们则于今日才知道此事，而因朴有天并没有与对方联络，并不知道对方一直接受治疗，故现在正与家人一起确认对方提交的有关证明。朴有天接受调查并了解事件后，会圆满地解决事件。